Gemini 有3种模式 ：Fast、Thinking 和 Pro。很多人一直只用默认的 Fast。这3种模式到底该怎么用呢？第一种 Fast 的模式，查单词、识别图片、简单问答，这种不需要推理的任务用 Fast， 速度快，不啰嗦，还节省时间。第二种 Thinking 模式，写计划、分析代码、拆解问题，这种需要推理的任务用 Thinking， 它会先思考再输出，回答更有逻辑。第三种 Pro 模式，处理上百页的长文档、几千行的复杂代码，或者从长视频中提取细节。用 Pro， 它不是更强，而是更适合长上下文的场景。记住这个原则：查事实用 Fast， 推理用 Thinking， 长上下文用 Pro。任务决定模式，理解工具的工作方式比记录功能更重要。